大家好，现在正值寒冷的冬季，有许多家庭都开启了取暖的设备，有的购买了电暖气，有的购买了新的空调。有许多人就问说，这个空调省电还是电暖气省电？其实呢，空调和电热器的加热的原理是不一样的。空调的用电呢是压缩机用电，利用压缩机作为动力，然后循环里面的制冷剂，使制冷剂在液化的时候放热，在气化的时候吸热，相当于把室外的热量搬运到室内。很明显，还是空调制热的效率更高。我呢举个简单的例子，一般呢我们说空调是26的，然后是一匹的，它的26呢就是说的2600瓦的制冷量或者是制热量，一匹呢是735瓦。这个一匹呢就说的耗电量，通俗一点解释呢，就是我消耗735瓦的电量，然后可以获得2600瓦的热量或者制冷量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这个电效率还是相当高的。而我们所使用的电暖气呢，它呢是消耗1000瓦的电量，然后制造出1000瓦的热量。它这个能量转化，用电量和制造的热量是1:1的关系。因此呢，电暖气会更费电。不过在特别寒冷的冬季，空调的外机容易结霜，并且空调的制热效果远远低于制冷。所以说空调都带有电辅热的功能。这个电辅热呢就相当于电暖气，它也是由电热丝组成的。当空调开启电辅热的时候，那么它的能效比呢就会降低很多。因此我们在使用空调的时候，开机一段时间以后最好把电辅热关掉，这样呢也可以提高空调的效率。